寒黄中色似清过，郁郁多年秋不得。杨家有女初长成，养在深闺人未识。天生丽质难自弃，一朝悬在君王侧。回眸一笑百媚生，柳公粉黛无颜色。知道呀，现在很多年轻人都很喜欢古诗文，不仅知道王力宏，还知道王少林呢。爷爷，我出门了。路上小心啊。哎。大家好好休息啊。啊。王大爷，你这房子什么时候拆？国家给你多少补贴？给多少钱我都不知道。你看这个老顽固，房子都这么破了，叫他拆也不拆，趁现在能拆就拆了吧。把这房子就做好是吧，你呢？家里的药都吃完了，今天过来再配点药。哦，老爷子今天家里人没陪你来啊？他们都挺忙的，我自己过来就行了。最近身体怎么样？还是老样子呗。哦，来我给你量个血呀。好的。听一听嘛。好的。来。你自己感觉怎么样啊？还是老样子。哦，还可以。饮食怎么样？饮食根据上一次讲的，少吃盐，少吃油。我再给你开点药吧。好的，你要注意休息啊。好，可以适当锻炼。好，还有一点要保持心态平衡啊。嗯，好的。啊，心态良好啊。好的，好的。老爷子，你慢走啊。好，周医生，再见啊。再见。再见。
哎，是我的，谢谢你啊，小伙子。看这词好像是长恨歌啊，我还是第一次见到这样的乐府曲调。怎么，你以前听过乐府曲调？啊，以前倒是听过不同的。来，咱们先坐。好的，好的。我呢，就特别喜欢咱老一辈留下来的东西。这曲调是您？那是我以前施叔先生教给我的。啊，那您能不能教教我这个？哦，你想学这个？我这里还寄了一些谱子，你拿去看看吧。哎，好好好，谢谢，那真是太谢谢您了。我回去好好看看。你明天有时间吗？我家里还有一些谱子了，带给你看看。哎，好好，有时间，那真是太麻烦你了。没关系，不麻烦。难得现在年轻人喜欢这个。汉王重色思秦国，日日多年求不得。求不得。爷，您最近去哪了呀？我听张阿姨说，老在外面看见你啊。没有啊，我就在附近转转啊。哦，我来不及了，我先出门了啊。好。路上小心啊。嗯，好的。汉皇重色思秦国，郁郁多年求不得。这个曲调呢，不光这一首诗可以这样唱。你身体没事吧？要不咱先休息吧。不用不用，我这老毛病了。相同格式的诗呢，也可以这么唱。爷，您这是干嘛呢？你怎么在这儿？这是我孙女小象。你今天不上课啊？跑这儿来了？我要不是偷偷跟着您，能知道您在这儿吗？问您也不跟我讲。陈香你好，我在跟你爷爷学乐谱曲调。你不知道我爷爷身体不好吗？还要他教你唱歌？ 我自己的身体，我自己知道，所以我才叫小青年唱歌呢。现在珍惜和喜爱传统文化的年轻人不多了，老祖宗留下来的东西怎么说能忘就忘了呢？那您先跟我回去吧。我跟他还没聊完呢。你先跟我走，你下次再说呗。嗯，那么那今天先我跟我孙女先回去了。好，今天就到这儿吧。那个师傅您先包。老师，你今天教的歌真好听，明天还能再唱吗？好啊，我们明天再教你们唱一遍。记得小时候最怕爷爷给我剪指甲，一剪
情之下我就大哭。你这一哭啊，怎么哄都哄不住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爷爷也老了，这房子也快没了。